完全翻转。我们要用主的话语一起来学习。我们在分享之前，先来做祷告。慈悲的父神，感谢你让我们迎接棕树主日。主啊，不只是纪念耶稣当时曾经荣耀进城，而是在荣耀的背后，主耶稣担负了世人的罪孽，走上各个他的路程。主啊，做一个基督徒，我们怎么样从这个很大的转折当中看见神的恩典，以及我们信心的归向？愿我们一起分享，一起学习，也一起得造就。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连续假日哈，很多人已经安排了假期了哈。不过从基督徒来讲，今天是一个很重要的节期，一直延续到下个礼拜复活节。我们知道西方的社会哈，特别有基督教背景的哈，他们等于是整个受难周复活节一个很大的假期啊，很像我们的春假。不过这个礼拜跟我们台湾来讲也有一点类似，因为我们不是放复活节假期或是受难周的假期，我们是放什么？放清明节，现在算一算也5天了哈。不过是一个春天的开始，很多国家其实他们的元旦不是我们的1月1号他们用春分来计算一个新年的开始所以可见主耶稣的受难复活也跟这个春分的节期有实际的关系了哈。当初设定这个节期也都跟这个有关。不过我们今天呢，一起来从这2段经文一起来学习，一起来分享，为什么一个君王竟然是温柔骑着驴子？那这个是我们今天一个信息的一个最大的重点。我们刚刚读了撒迦利亚书，我们知道这个是先知在耶稣降生前的先知的预言。那这段话具体的描述了有一个场景，他告诉西安的居民，西安就是耶路撒冷了西安山嘛那耶路撒冷就是西安，西安就是耶路撒冷。他说西安的居民呢要欢喜快乐，庆祝；耶路撒冷呢要欢呼，欢呼什么呢？你们的君王来了，他得胜凯旋而来。这段话跟一般我们所谓的凯旋进城，或是所谓的凯旋归来我们台湾没有君王了。不过我们常会看到，以前牧师年轻的时候，台湾曾经有一段时间我们的棒球队出国都打冠军回来，所以我们大家都怎么样？哇，这个车队游行哇，那欢呼热闹那这样的庆祝是一种很自然的现象或者说一国之君凯旋归来，当然是这样的。不过这一段经文一个很特殊的转折点，或是一个很特殊的亮点是说，他得胜而来，却谦虚的骑着一匹驴，而且还说骑着一匹小驴那换句话说，他完全没有那种这个战士驾着一个6匹马拉的那个大马车君王大概都是这样子的。那这样子我们可以看到，他竟然是在耶稣降生前就已经宣告了。那我们可以看到约翰福音他接续了这一段话，这一段预言因为他说第2天一大群到耶路撒冷过节的人听说耶稣要进城，过什么节呢？逾越节逾越节。好了，原来是一个热闹进城过节的。他们听说耶稣要进城，就拿了棕树枝去迎接他，而且欢呼。这段话跟刚刚撒迦利亚书讲的很类似。他说：“赞美上帝，愿上帝赐福给这位奉子而名来的，愿上帝赐福给以色列的君王。”好像从耶稣要进城到这个时候，我们都看见一个非常正常的，或者说一个自然的一种拥戴的百姓欢呼热闹，欢迎君王进来。但是
后段话是约翰福音的诠释啦。约翰他写福音的时候，讲了这个诠释说，耶稣找到一匹驴，骑上去，正如圣经所记载的。这段话就是撒迦利亚书所印证的。西安城的儿女们嘛，不要惧怕，看着你们的君王骑着小驴来了。好，那这段话等于是衔接了整个耶稣进城的一个所有的场景。不过约翰他写福音书很特别，他会写一段实际的记录，然后又解释一下，补充解释一下。他解释什么？16节说，起初他们门徒不明白这事的意义，到了耶稣得荣耀以后，才想起圣经的话是指着他说的，而且他果然照所说的做了。弟兄姐妹，我们今天迎接这个棕树主日，那我们除了了解这些场景故事的背景，那我们怎么样去看见主耶稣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来成就他拯救人类生命灵魂的事业呢？这是我们今天一起要学习的。所以棕树主日的象征那我们第一个是看见撒迦利亚这个先知他很精准的预言。第一个，这个预言是第一个是欢庆的气氛欢庆热闹，君王进城，西安的居民要欢喜快乐，耶路撒冷人民要欢呼，这个都是一个非常很正常的反应。第二个也差不多，欢迎得胜凯旋的君王，看你们的君王来了，他得胜凯旋而来。不过第三个就是看见了一个不相称的一个场景，是君王的坐骑，就是谦虚的骑着一匹驴，而且是骑着一匹小驴那这些图画我们都常常看到，就是描述耶稣进城的一些画面一些画面。那这些画面，我们看到这一张是现代用比较 Q 版的一个画图了把它画得很热闹非常的有这个轻松的气氛。那这个是现代的棕树节，很多人用这种方式来重演了耶稣进城那我们知道在瑞士有一个乡村也是瑞士一个村庄，他们从好几百年以前就开始，每一年都在有时候是10年了不是常常有，就纪念用演出耶稣这个复活节的一个状况重新来演练一遍在纪念主耶稣的一个荣耀进程跟受苦好，那弟兄姐妹，我们从这些先前的一些介绍，我们怎么样看见这个其中的差异或其中的变化呢？约翰福音呢12章12到16节是记载主耶稣进城圣城的场景，印证了先知的预言，但是后续发展我们看到就颠覆了西安居民的认知。可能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就任何人我稍微有点了解圣经，就会先发出一个疑问这一群人为什么那么的同心都集合要来迎接主耶稣？因为主耶稣当时在整个加利利是慢慢非常出名没错，但是谁会把他想成君王？这是一个在读圣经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点第二个点是，为什么那么多人同心在迎接，而且讲说君王进城，但是这一群人没几天之后喊他钉他十字架。有时候我们会这个圣经当然没有记载，不过我们在读圣经可以做一些比较属于延伸的思考。因为耶稣已经成为当时统治者，包括罗马的那个殖民官员，圣殿的那些领导，对他如眼中钉一样，或是对他好像芒刺在背。会不会是耶稣进城就是有一个就是台语讲看孤楼南安呢？或是说放了一个陷阱，要让耶稣走进来，然后找罪证要来杀害他。你知道，现在台湾最怕的是假讯息，对不对
我们现在都说全世界台湾这个假讯息最多的哈，那有人哈就是类似那种不同的话语，让你无法分辨，会不会是这些百姓当中也穿插了一些人故意在那边喊说啊，犹大的这个犹大的君王啊哈，以色列的王啊要进城了，就是要让在当中制造这个阴单，我们不知道。但是我们就确实知道说，这一群喊欢迎君王入城的，就是说定耶稣十架的人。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当时的历史背景，我们这个受难州的这个历史背景，我们可以看见说，第一个，如果真心欢迎耶稣的，一定有，因为什么呢？他们在百姓欢呼，是把耶稣看成政治上的君王啊，政治上的君王，而且要让这位英雄或是这些民族救星呢，来救他们脱离罗马人的统治，重建大卫的王国。那弟兄姐妹，如果有机会，大家可以多读一些当时犹太历史的背景。耶稣在出生之前，其实当时的犹太人的社会已经是一个我们所说民不聊生的时代。第一个是因为当时的罗马殖民统治非常严酷的，他反正就是用绝对的武力把你教得乖乖的，你不可能有反抗，一反抗就是拿来杀来烧，最普遍的就是钉十字架。钉十字架的意思就是不是罗马公民，钉十字架的意思就是让这些人死在十字架上，而且不准收尸啊。如果正严格来讲，那所以用这种非常残酷的刑罚来震慑当时的百姓，不敢有人造次，不敢有人来反抗。那第二个是这些宗教领袖，包括当时殖民地这个犹太地的君王，就是本地的君王是傀儡，他们不好好的为百姓来争取一点权利，或是争取一点喘息的空间，竟然还包括圣殿的那些管理人员都结合起来狼狈为奸，就是一个残酷的，或是残忍的，或是剥削的。所以我们看到主耶稣在传福音的时候，要么就是遇到乞丐，要么就遇到病痛的人，要么就遇到一群流浪无处可归的人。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耶稣是专门故意去找这些人吗？不是啦，是因为当时的社会就是普遍的这个现象。他们是当时苛重税。我们看到撒该为什么会被讨厌？因为当时很多人自己都不够吃的。我们台语说一只牛8骨啊那赔，已经没办法生活了。有学者在研究说，为什么耶稣他的爸爸会去做木匠？你知道当时有田地才够温饱，所以有一块小小的田地来种植，那就已经很好。那当木匠就是要靠你的手艺才能够为生嘛。原来当时呢，那个犹太的统治者，特别是在加利利地区呢，就是课重税，甚至抢夺这些田园。有些佃农就被征收，因为你没钱嘛，你没钱缴税，对不对？我就把你的田地，把你抢夺过来。所以当时的一些百姓，要么就变成流浪的人民，当乞丐，要不然就当盗贼。耶稣说，一个撒玛利亚人救了一个从撒玛利亚过来的，在路上被打的，有没有？被盗贼打得半死的人啊，这些都是当时社会普遍发生的事情。加上更严重的是主耶稣那个时代，为什么？我们看这个经文耶稣进耶路撒冷，好了，这个故事结束了，马上就进入到战争的状态战斗的状态。因为圣经里面记载说，耶稣到圣殿去推翻所有兑换金钱的人。等一下我们会在这个大纲里面看到，我们再来补充所以这个场景我们看见主耶稣的
事实上是他进城不是为了政治的目的，而是为了救赎而来。他进城是他本身不是政治上的王者，他是灵魂生命的君王，不是为了要杀灭敌人、抢夺领土的征服者。所以他进城不是大阅兵、威风凛凛的阵仗，而是骑着温柔乖顺的小驴驹。所以难怪呢，当时的场景他们根本不了解为什么会这种现象啊！所以约翰福音才在十二章16节说，起初他的门徒不明白这事的意义，到了耶稣得荣耀以后，才想起圣经的话，果然是指着他说的，而且他们果然照所说的做了。刚刚我提到说，耶稣一个我们说最大的一个转折点，就是耶稣去洁净圣殿，也触怒了当局。弟兄姐妹，如果说你读约翰福音哦，奇怪，耶稣洁净圣殿是在第2章就完成了，就在迦拿的婚宴就写出来了。不过一般的学者是把耶稣洁净圣殿这个重大的转折是放在耶稣进耶路撒冷，对不对？就是在受难周这段时间，有一天把它完成的。这个成为一个我们说压垮骆驼的最一根稻草。这些犹太当局，包括圣殿的这些祭司长，他们已经忍无可忍，也没办法再忍耐下去了。所以他怎么说呢？约翰福音19章45节说，耶稣进了殿，赶出里头做买卖的人，对他们说：“我的殿必做祷告的殿，你们倒使它成为贼窝了。”耶稣天天在殿里教训人，祭司长和文士与百姓的尊长都想要怎么样？都要杀他了。哇，已经，我们说已经危及政权了，危及统治的基础了。那当时呢，没有像我们现在的概念啊。我们现在想说，反正小英他当总统，跟我在信耶稣没有什么关系啊。反正信仰跟政治就分得很清楚，包括美国都是政教分离了。当时是没有这样的概念，所以当耶稣说上帝的国要来，他们就认定这个国就是地面上的国，就是要推翻当时犹太人的统治者，要赶除这些殖民地的这些官员特别是这个圣殿。圣殿既然是这个信仰的中心，也是政治的核心呢。那耶稣等于把所有的统治的基础都全部推翻了，因为你们这个是贼窝，那当然得了。那事实，圣经学者在研究的时候，这一段为什么会这么讲？耶稣会讲的这么样的严厉呢？原来当时的罗马的统治者就下了一道指令给当时的行政官员，包括圣殿的领导者，怎么样来搜刮所有百姓民众的，除了税收以外，还包括用不乐之捐呢，就是好像强迫他们奉献。那这样在这种情形之下，你看一个信仰的中心，竟然是成一个搜刮钱财的一个中心点，而且你看，所有的圣殿到处都是在买卖的人。所以耶稣翻桌不是没有原因的，他直接攻击了当时的领导者，当时的宗教官员。其实不只是耶稣翻桌啦，耶稣那个时代，有一群人，他们觉得这个圣殿再不是我想象中的圣殿，所以他们就集体离开人群，跑到当时的耶路撒冷南部有那个旷野，有那个非常干燥的旷野，那边有一个叫昆兰的一个旷野，去那边灵修，去那边追求他们自己属灵的圣殿，他们自己苦修，然后在那边期盼说，我们要建造的是一个心灵的殿。这跟耶稣和这位撒玛利亚妇人讲的话，其实是有某种同样印证的。耶稣在巡视这个圣殿的时候，他们讲这话，说我3天要重建这个耶路撒冷的圣殿。那些犹太领袖说吓了一跳，我们花了40几年才好不容易
把这个圣殿盖起来，你竟然说3天要重盖，其实他们都不了解耶稣所建心灵的圣殿的意义。好，所以换句话说，想要摧毁这个圣殿的想要推翻这个圣殿里面所有买卖的，不只是耶稣了。当时有一群人是这样子，甚至有的跑去当游击队了。因为后来耶稣被杀钉十字架后，过没几年再过了20-30年，在主后60几年到70年这一间，已经到临界点了。当然，所有的百姓无法忍受这样的统治了，所以就发起了一个革命，我们所说的这个犹太战争。那么当时的罗马政权就一不做二不休全部把整个圣殿都拆掉，拆到现在不是剩下一个西墙吗？有没有？就是犹太那个哭墙就剩下那一块，让那些犹太的百姓就是在节庆的时候就去那边哭因为从那个时候开始，整个以色列就没有形式的国家，就国家就没了，人群就到处去了，然后在1-2千年来到处流浪，然后被推挤、被排挤，所以现在的乌克兰很多都是犹太的后裔现在的总统泽伦斯基就是犹太人呢。你看这个历史的演变，会让我们觉得哇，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直到2次大战之后，以色列才在巴勒斯坦重新建立新的国家，经过了1-2千年。弟兄姐妹，耶稣如果要当政治的领袖，他应该不用这么做。他号召一群人要武力对抗，其实过30-40年就有人这样做了。但是耶稣是骑着驴，表示他完全没有用武力的意思，他是要做灵魂的主，生命的君王。所以我们今天在纪念耶稣进耶路撒冷，耶稣受苦。我们在礼拜5要在耶稣受难日的晚上一起来纪念耶稣的受苦。耶稣用走这一条没有人走过的道路，是为了要成就他永恒的救赎。我们知道那些威风凛凛的君王特别是在集权统治的，以前在君王统治那就不用讲了。现在你知道现在的国家，哪一个国家会壮盛的军容，然后很大很大的那个阅兵呢？通常都是些集权的国家我们看中国在阅兵的时候，或是北韩在阅兵的时候，俄罗斯在阅兵的时候，所有的飞弹车都跑出来了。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用这种方式来印证他们很强的实力。但是我们的主耶稣他是以受苦的仆人、温柔的君王来面对我们。我们可以看圣经里面有很多这些受苦的仆人，或是受屈辱的一个记载。以赛亚书是最多仆人之歌的描述犹太人因为长期受屈辱，对上帝荣耀有一些误解，他们一直想要期待那个兴盛的把这个大卫王国能够重现，包括耶稣的学生都这么认为。所以有人就认为说，犹大为什么会出卖耶稣？有人是认为说，他可能就是心中就一直期待我的先生、我的老师就是民族英雄，要带我们来光复当时的犹太人社会。所以忘记了旧约另一个传统，就是受苦的仆人，从以赛亚书所记载的。有几段以赛亚书的受苦的仆人的描述，我们稍微做一点介绍一下。以赛亚书42章1节，他说：“看哪，我的仆人，我所扶持、所拣选，心里所喜悦的，我将我的灵赐给他，他必将公理传给外邦。”我们常常在讲说，以赛亚书有一个仆人之歌就是一直在讲这些。第二段，以赛亚书49章6节，你做我的仆人，使雅各众支派复兴，使以色列中得保全的归回尚为小事。我还要使你做外邦人的光，叫你施行我的救恩，直到地极。第三段是一个耶稣在传福音的当中曾经讲过的话，在以赛亚书就已经
披露了。50章6节说：人打我的背，我任他打；人把我腮颊的胡须，我由他拔；人辱我、吐我，我并不掩面。你看这种受苦受辱不反抗的，其实后来也成为甘地不合作运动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思想的来源呐。那耶稣当时就是因为看到那个百姓贫穷的那么多，受苦的百姓那么多，当时的贫富差距大到让我们无法想象，所以耶稣会讲的上帝国这个信息为什么会受到百姓那么大的欢迎？他们可能分不清属灵的或是属世的，但这些百姓真的需要救赎，不只是生命的救赎，还包括他们的生活、他们的苦境能够被释放。所以耶稣所讲的那种大家平共荣大家都得到恩典跟救赎的，难怪会吸引那么多人。好，那对最出名的仆人之歌就是以赛亚书的53章5节，他说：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为我们的罪孽压伤，因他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因他受的鞭伤，我们得医治。弟兄姐妹，君王进城，当然想象都类似，但是主耶稣走一条受苦的道路，受苦仆人的道路，他得到永恒的冠冕，但是冠冕不是用人的势力、人的权力为他加冕的，他是在十字架上加冕得荣耀。我们说，这位王子耶稣进城受欢呼，吸引众人来参加的加冕，让当时的群众及历史中让人看到基督为王的历程。好，如果从人的角度耶稣进城很寒酸呐，那是百姓自动的，又不是有一群很大很大的一个设计好哇，那个要演练呢。我记得我们当年台湾在做阅兵的时候，那些要踢正步那不得了，哇，那个是整整齐齐的，那个要多久的演练包括现在我们比较软性的国庆游行也要训练很久啊。那我们看见说，耶稣他的加冕不是靠人为的势力，而是因为他走过受苦的道路，然后成就一个永恒的君王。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看看历代的威风凛凛的君王，如今安在？一势力一崩溃的时候，全部都毁坏了，所有的权力不再存在，因为人心不在了，权力就没了。但主耶稣他用受苦的仆人呼召了一群信靠他的，因为他不只是人的力量，更是从神而来大能的君王，统治着每一个人的内心。所以人加入了这个永恒的行列，所以耶稣基督已经2000年了，至今我们仍然在跟随。历代的君王已经在坟墓里面了，主耶稣永恒的生命一直在影响着我们。那就是骑驴的君王跟骑着战马的君王的差别，因为他不是统治人的肉体，因为他是要掌管我们的内心。因为耶稣基督登基是在十字架上进行的，他的加冕是在极度的苦难中完成的，所以十字架所呈现的是上帝的奥秘。刚才我们听了圣歌队唱了一首《羞耻十架》，那就更大的一个对比，对不对？因为我们都了解十字架原先就是羞耻的记号，就是残酷看见人类罪性最严重、最可耻的一个表现。但是这个羞耻的十字架成为一个荣耀的十字架，成为一个人超越生命的见证。弟兄姐妹，我们看看诗篇24篇第9节，我们早上在第一堂的时候，我们有读那个启应文就在讲这一段话。他说：众城门你们要抬起头来，永久的门户，你们要把头抬起来，那荣耀的王要进来。弟兄姐妹，
我们除了说主耶稣他是一个受苦的仆人，从以赛亚书的预表，另外一个就是最近我们瑞平牧师呢在带领我们大家来查圣经，就查那个腓立比书就在讲了一段很出名的话，就是耶稣的虚己论腓立比书的虚己论，他在腓立比书2章6到11节里面提到说，耶稣本有上帝的形象本有上帝的形象，却谦卑成为奴仆，以至于死，被钉在十字架上。好，这段话就是耶稣成就一个君王、属灵君王的差别啦。我说，一个人要达到顶峰，那不叫多少权力的铺排，要引领一群人来拥护他。但是主耶稣他成为王，是因为他甘愿以奴仆的形象被钉十字架，然后是被谁封为君王呢？是上帝把他提升到高天，得到最高的荣耀。那是一个极度的虚己，或是极度的牺牲自己，但是神让他得到最高的荣耀，不是用自己的私欲或是权力的心去争取来的。我们也看到说，现代一种新的一个民主的威胁就是你们都投票，选我，而且不准投反对票，那这算不算民主？对啊，我都投票啊，但是没有人敢投反对票。现代有学者在研究说，新的民主的一个危机是这样子的：表面上很民主，但是它运用人的弱点，或是运用权力的运作，让人不得不投下赞成票，然后他成为形式的君王。这是我们最近这几年看到很多所谓的民主国家选出他们的总统，都是这种方式那是一个民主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危机，因为人不是按照自己的心意，而是用人的权力运作所达到的。弟兄姐妹，我们今天开始在纪念主耶稣的受苦，然后这个礼拜我们教会呢有特别印制了一份这个纪念耶稣受苦的一个受难周的我们有一张黄色的资料就是在默想跟代祷。那期待弟兄姐妹，虽然是连续假了有这张资料，那你也可以使用我们连锁祷告，就是我们的禁食祷告会不是有一张代祷表吗？每一餐都有一个代祷的事项，也许这个成为我们这一周受难周一个纪念主耶稣受苦很重要的，因为你越清楚耶稣受苦的目的，你才更体会或是珍惜耶稣成为生命的君王的重要。就好像说，我有这个福利，我根本就不知道政府发了6000块给你，你也不知道竟然有6000块，连领都不敢去领。那神的恩典是这样子他给你，但是你不重视，你不去领，不去领受。那我们在礼拜五有这一个纪念主耶稣受难的一个纪念的礼拜，期待大家把这个时间空下来，一起来教会，一起来纪念主耶稣为我们受苦。愿神的恩典与每位弟兄姐妹同在。我们现在要唱一首诗歌这首诗歌就是《你是荣耀的君王》。那应该大家都很熟，如果有同工，我们敬拜团的同工可以拿麦克风一起来唱我们唱一遍，然后副歌再唱一段你是荣耀的君王。